各位球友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一个施奥德虎猎鸟2代的开箱。我们先看一看2代有直板有横板啊，左边这是横板，右边是直板。这个直板还有点说道哈，因为这个内置的3K 黄防碳结构，所以一般适合两面弧圈啊。如果你是快攻，这个板子就不太适合你了。然后这板呢，当时我设计的时候理念就是直板横打，因为很多人手指比较疼，所以说这次拍肩我做的处理就是稍微让它窄一点，握起来手指没有那么累，这是第一条啊。然后我们拆开看一下，我们知道这个直板很多时候我们是需要打磨的，这次的拍肩我处理的，大家可以看到没有纤维层，看见了吗？那么这边是有3K 黄防碳，这边呢就没有纤维，因为纤维比较硬